古代没有焊接技术，那古代造船是怎么保证船不漏水的呢？古代造的船是木质的，木头有个特性就是遇水膨胀，另外还有不少方法可以防止漏水。为了堵塞漏缝，他们把海藻晒干作为填絮，用锤子把它们凿到木板的夹缝里去，松脂融化以后涂在上面，减少漏水。其实海船只要出海，实际上没有任何办法确保船体不会漏水。大航海时代的做法是在船体最低处设置集水井，时刻有水手在船底待命，出现积水就舀走，还漏水的话就抛配重，降低载重，减少船底的水压。现代出土的宋代海船隔舱之间都保留了流水孔，目的便是让渗进来的水流到集水井里，然后水手用木桶将水排出去。